各位大家好，主讲的就是这个针灸治疗这个晚期肝癌术后康复的探索。就是有一位蔡尔德先生曾经提出，就是后医院时代癌症病在经过医院各项治疗无效后，仍然受着癌症的病痛折磨，但他们仍有生存的欲望。如何减轻他们的病痛，提高他们的生存质量，帮助他们战胜癌病的折磨，这就需要创新调理理论的方法，这样的人群才可枯木逢春，绝地而逢生。蔡海德先生提出运用中医药激发自身肝细胞调理和医院病症的提议，用我针灸扶正驱邪平阴阳激发自身免疫技能的理念不谋而合，值得在临床进一步实践与探索。本人从事针灸30多年，擅长应用江西九江市明导中医陈立教授的陈氏经络综合诊治法治疗疑难杂症。在2015年9月，广州空军458医院住院的晚期肝癌病人，北京的李小军先生，在医院住院期间，本人频发这个恶疾，就是打嗝吧，也六天六夜也止不住，也吃不好睡不好，靠输液维持，说话无力，走两步就要喘气。经过专家几次会诊，施治无效，无法止住打嗝。在李先生身体极度虚弱、万般无奈之时，李先生的女儿及好友亲大姐将李先生送来武术，结果李先生针灸治疗，一杆进影，李先生频发的打嗝次数，即刻减少、减轻、减缓，讲话也有气力了。当天中午就美美的吃了一餐，当天晚上也能好好的睡一觉，第二天身体状态就大为好转。针灸治疗上次后，打嗝症状完全消失，李先生即要求针灸调理。在为李先生针灸调理一个月后，嘱咐他在家里进行自我穴位艾灸保健，取穴神阙穴、足三里穴。神阙穴是任脉的主要穴位之一，穴当元神之门户，故有回阳求里、清怨脾胃的作用。足三里穴是足阳明胃经主要的穴位之一，中医认为脾胃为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五脏六腑之充养，是生命的根本，故就神阙穴与足三里穴可起到固本偏源，从而起到提高人体自身免疫技能而达到扶正驱邪的作用。李先生在家艾灸期间去医院复查，当时为他做手术的主任就大为惊讶，说怎么李先生你还活着，就是李先生的存活期大概也就是个奇迹。像李先生这样的癌症病人，一般血后的存活期大概也就是3到6个月，如今李先生已经超过了2年的存活期，可见针灸对癌症病人的康复有着极其重要的作用。这个是那个北京的李小平先生。我老师曾在这个1994年接诊过一位患恶性胶质瘤的老癌病人，是广州北苑机场6大队飞行员陈安元先生。陈先生已经在北京医院做了脑肿瘤乳腺清创手术，然而在术后仅2个月的时间，又复发长满了胶质瘤。在北京医院专家开颅查看后，没有做清创就缝合了。就是专家告诉其家属，就已经无法医治了，割得快，长得也快，就劝其家人在家里就等待死亡。而其家人就回广之后，就向我老师陈教授求治。我老师应用陈氏经络综合诊治法，经过2年时间的治疗，不但治好了陈先生老癌，还治愈了因手术创伤而引起的脑萎缩。治愈后的陈安元先生重新做了地兵工作，还担任北苑机场6大队工会主席的工作。2014年，我老师去北苑机场，陈安元先生家里随访了这个陈主席，就是应用这个陈氏经络综合诊治法，治愈这个老癌脑萎缩。近20年的时间，
这个病人还奇迹般的生存着。所以说，就是应用传统中医药自然疗法，对一些西医治疗方法无法治愈的疑难病症进行调理与治疗，值得广大公益工作者不断的升级与总结。那我的讲话完了。谢谢谢谢。谢谢。我正要说还有两分钟，结果结束了。好，非常谢谢，非常谢谢我们杨医师。好，现在呢，继续我们再请于世良医师来为我们做细胞再生术的